今天吃个红烧大肘子，先浇个汤汁儿。脱下骨，哎呀！哇！放点多水。好，你是皮是还是吃肉？吃皮。好。肉，今天吃肉。红烧咕咪头，
今天我们吃这个糖醋煎蛋盖饭，还有这个大肘子，先吃肘子。好软啊，太香了。
肘的皮宝们啊，不来个双击，谢谢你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吃久违的大肘子，还有一份鱼香茄子，把茄子盖在米饭上直接。这边还有之前吃剩下的小虾，还有肘子汤，少来一点。先来一口米饭吧。快尝一下肘子，天哪！超级肥，哇，这得香死了。嗯，直接全部就脱骨了，肘子皮不拌饭就一点都不香了。羊小腿儿，老好吃了。来吧，今天烤肘子。